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今天带跟小卷同窝的来晒晒小太阳。小短腿，小短腿，看看它肥不肥？哇，这小肚子，小短腿，小短腿，它的毛色跟卷卷的一样哦。小爪子，好可爱，小爪子。你不要跳了，你不要跳了！哦呦呦呦呦！我们不去理它，是你俩乖。是你听话嘎，还是他听话？他超软的，他，你看，摸摸，打他。长腿又怎么了？长腿敢欺负我家小短腿？摆浪，他好会摆浪啊！你弄他就睡着，他不动。他好会摆浪呀！你不要去咬它，你。晒晒太阳。好，3只已经放出来了。看谁跑得最快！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，快跑！这两个胆子好小。来，小短腿。你为什么老过来找我呀？你放在这里。好。小短腿是超级粘人的，他老过来找人。我来放远一点，看他不会过来找我。这里，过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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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又到了吃肉肉的环节了。这么大的小奶猫一定要补充好它的营养，因为很多母猫都是不愿意喂它奶的，特别是长了牙齿之后。小白蓝猫，一摸它就睡着，一摸它就睡着。